又到了吃龙眼的季节了，保存龙眼不要放冰箱里边，如果是放冰箱里边的话，放不了多久就会坏掉。今天教你正确的方法，放1年它都不会坏。特别是有一些朋友家里边种的龙眼吃不完了，今天的这个方法你一定要试一下。把龙眼掰成一粒一粒之后，然后用清水呢给它反复的清洗几次，清洗干净之后我们控水捞出来，接着我们再把龙眼皮去掉，去了龙眼皮之后再把里边的龙眼籽给它去掉，不要给它掰碎了，要保留整个果肉。把龙眼里边的这个龙眼籽全部给它拿出来之后，我们装到一个碗里边。家里边有烤箱的话就放烤箱里边烤，如果是没有烤箱的话放空气炸锅里边。空气炸锅烤2个小时，这2个小时要不停的给它翻面，烤个10-20分钟又给它翻一次面。烤出来的果干我们可以直接当零食吃，可以用来煲汤或者是用来泡水，而且这个方法也好保存，放1年它都不会坏。喜欢吃的朋友可以安排上，我们下期见。